欢迎来到我频道，我们是绝代双骄，我是悠悠，我是国美餐餐，我是碧恩。哎，为什么要离我们那么远？没有啦，这边有人。谁？好，太荒唐了吧？清明节他有没有？先压下名字好了。蓝布背在这边有看到吗？就是我们上一集啊，真的是有众多来宾，众多观众敲碗说一定要让他再回归。是。听说好像是要来跟我搞切磋啦。你们等一下要打架，如果真的打架怎么办？我们就看好我们就拍手啊。好 ，OK。我是支持他了，因为毕竟他更壮一点。好。那我就有请的掌声欢迎我们的Alex。Oh my god！ 我的沙发还好吗？我说我要陷下去了。你干嘛？你自己，这里线呢？阿都，你刚刚吃了多？这是跷跷板，我在天花板喽。龟菜。好了，那我们今天呢，就是因为我们之前有录一些我们比较荒唐的人生故事，或者是周边朋友的一些故事，觉得还蛮有趣的呢。一样，我们今天邀请到 Alex 跟大家小敲碗跟他切磋的迷人来分享。那 Alex 之后，你人生当中一定会有很多就是荒谬的故事吧？我相信你出生就是一个荒谬的，我是荒野女巫。像我朋友有一个很尴尬的状况，是因为毕竟有时候我们有生理需求，会稍微小约一下嘛。对。然后反正他就是刚好遇到对方是，就是因为他是原住民身份，然后对方是汉人这样。然后毕竟你知道刚交落如果华语不够的话，有时候会有一点点臭。对。然后反正他就是就是人家放进去，他趴好像很漂亮这样，然后对方是放进去，然后就有点痛，然后他就这样，然后重点是对方还说你刚刚说什么？没有很爽。对，然后刚才其实讲一下阿拉拉是就是我们台湾族语里面就是很痛的意思，类似阿拉拉有人打到他，阿拉拉，对，当你的朋友也是蛮累的，都要被暴力。对呀，还好我都没有。阿杜，你没有朋友？原来是这样子。好了，不要哭啦。不会啦，我习惯了。哦，越漂亮总是一个人。漂亮是你们不懂啦，没关系。原住民他基本上不都是信奉就是基督教或者是天主教吗？然后就是遇到那种平地的朋友，他就比较不熟悉就是宗教信仰。然后这一个平地的朋友就问一个原住民朋友说：“你们那个天主教是信奉那个玛利亚凯莉吼？”诗歌可能是玛利亚凯莉。对啊，那个诗歌本那个音符都在最上面，不是海豚。但是因为身为原住民，大家都知道原住民就是可能有些长辈会比较没有看过一些东西，或者是他对某些话语的理解程度可能有限。对，然后像我高中同学，他的阿嬷是在那种登山口卖那种烤地瓜、烤山猪肉那种。本来登山很多都是白浪的朋友，然后他就遇到一个汉人朋友要问路这样，然后他就跟他阿嬷说：“阿嬷，请教一下哦。”然后阿嬷讲：“然后我要叫，阿嬷说这样可以吗？因为他说请教一下，就是要问一个问题，请教一下。然后阿嬷理解成叫他叫一下。我问阿嬷这边以前是什么路？我说那个石头路啊。我说什么路？那时候我们是石头路，拿走。以前那个都是古物都是这样子讲，乱七八糟，石头路名字啊，我要模糊的。我的蛮荒谬，闹到警局。我们那时候就是也要去酒吧这样子，然后喝酒，我想跳舞，然后换地方这样。殊不知，因为我穿的鞋子进不去，所以导致我们进不去。我们在外面可能小聊这样，然后可能遇到有几个蛮帅的男生这样，然后表示我们是姐妹这样子，然后他说：“这不错。”我是演我那个惹事那个啊，不错呢这样子。他说：“你要不要跟我回家？”这样，然后你就不讲话了。我跟姐妹白目，把他硬拉到上去计程车，他直接转过来，然后先踹我的朋友，然后飞走，这样我就去劝架，然后男生可能已经气头上了，不以为的就不小心也踹了我一脚。啊，我像我们两个像洋娃娃，我们很像洋娃娃，
然后下一秒警察全部包围我们，就警察就来就说你们怎么打架？然后看到我，他说先生小姐，有一个朋友就想说哦。我们是男生啊，三性啊。然后警觉这个也蛮好笑，就是因为都喝醉了，这样你们懂，就是可能闹事啊，然后可能讲自己的人可能就可能通融一下这样。然后那个朋友就说，我叔叔是杨叉叉的，然后那个讲什么羊？杨什么？杨什么？上车坐车杨什么上车坐别人。他在夜店嘛，夜店都会暗暗的，不是一闪一闪一闪。你有去过夜店吗？我啊，哎，一闪一闪，然后就你说送餐吗？送5块，就类似很漂亮嘛，暗暗的，然后就这样过去要进家，就是然后就感觉他真的在觉得我很漂亮，突然开大呆就突然开大呆就，你再一次。手电筒先开，以前就是大灯，这是我们的劲敌。我要剪大灯这是我们的劲敌。对，按的时候就是每次都会看时间4点半了，就是炸死。就是你知道，因为我真的很常被就是你知道性别疑虑，你知道吗？可是然后是因为我是本身是在服饰店上班，然后那时候其实我们卖服饰店，然后要帮客人拿衣服，要试穿衣服嘛。然后那时候我就是背对着那个客人，没有上层，然后他就帮他拿，可能XL这样子，然后说我就帮他拿，然后说大哥，然后一直先不理他，因为我以为他不在叫我，然后就叫很大声，然后就走很近，大哥你帮我拿一下个 L 号码，然后就很想装没听到，可是那个整间店就只剩我一个人，然后他说你要什么 size？ 他只要承认，大哥，你也是大哥呢。而且就是性别这件事情很常发生在看病的时候。是我妈妈就是要开那个，因为她之前那个卵巢就是我忘记，反正就要开刀就对了这样。然后就是又要家属签那个手术同意书，一些注意事项这样。然后反正我去，因为我妈妈可能交代说我儿子会来帮我签这样子，所以我到的时候，我就说不好意思，我是那个某某某的，就是家属。对，然后他们就这样。可是他说是他儿子要来。他儿子在哪里？儿子要奶，确定吗？已经有啦。反正他就说，你看啊，他就说不是说他说他儿子要来的这样，我就说我就是他儿子，然后因为他们是一个医生，然后旁边这样2个就是护士这样，然后他们就是两个刚刚就这样互看这样。我跟你解释一下哈，就是这样，就是很常这样，然后有时候我们也不想要去。跟他们多解释，因为解释太多反而会变得更尴尬。你说小姐不好意思，我们这个真的要认真的，他儿子有没有？哇，已经疯了！我妈妈都走推出来就说，他都开完刀来不及了，然后还真他是我，真的是我，要什么意思？滴滴滴，姐姐赶快！可是我必须他儿子，已经那个不用签了，请直接领回。然后因为我就知道我蛮爱吃的嘛，所以肚子蛮大的。然后那时候我爱穿吃火车吗？交通运输跟76节跟不一样。反正我那时候要坐也是公车这样子，然后不是前面会有那种博爱座嘛，然后刚好那时候爱穿一字，就是一件的这样子，然后又吃很饱，才刚拿着我的生活日用品，我来一上的时候，他说小姐这里给你做，你是不是不舒服？啊呼，到怀孕了哟，已经到怀孕了。我跟你看我的明信嘛，一直在打嗝。对，你还真的这样做，然后那个后面的人就说：“没有人吃先生，他是这样吃饱，就这样过去。”我以为你怀孕呢，原来你阿丽丽啊，阿丽丽。好像就是我们说会很累，也是坐那种公众交通运输这样子，有的人很累就想睡觉这样子。然后我们就是前几天我去花莲玩，我们就坐火车，可是我是跟另外一个姐妹坐，所以我们2个一起睡觉。可是我另外一个姐妹，因为她习惯性，她坐不一样的位置，离我比较远，就下车她说：“阿呼啊，都刚真的很夸张，丢脸，说你怎样这样。”然后她就说：“没有，因为我刚刚真的太累，我睡着，然后旁边的阿姨这样，小姐太大声了，因为她有点
鼻子比较不对，他真的会，对，就是这可能是这样子的哦。真的很可怕。难怪要叫起来，怕真的死掉。我说各位，我说儿子哦，他也怎么说？妈，你是做蒸汽火车？没有，我去过。你这儿子呢？这屠宰场啊？什么？屠宰场？什么？哎，对，要到了。太这样，你等我一下哦，你跟他讲了，你跟他讲啊。你打呼嘛？太这样，你等我一下，等我一下哦。你说，你说。好，你说。就打呼太大声嘛，就那个车厢可能都是轰，然后不是都会卖什么太阳饼，然后你就会被概括，他就要跟他拼了。太阳饼，打呼。矿泉，还是叫你矿泉水，太阳饼，太阳饼，矿泉水。已经在拿麦克风了。不想说，我已经很累了。你到底要我怎样？我要台东啊！你要那今天的话就是我们的荒谬故事集，已经来到第3集啦。对啊，那爱丽丝的话，是不是最近有什么事情要跟大家分享？有4月29号，在我们的那个NW 有一个我们的 BO 的活动这样子，然后大家可以来看，然后悠悠会帮我放在连结。对，连结的话，对，然后也可以去私信爱丽丝啊，也可以私信我。要约他的。我就是被 ban 掉。各位我没空哦。访寮分店。访寮分店的。爱开不开的。才刚可以画完妆，哇，下班。没有开铁门，好累，我又讲很气。大概就客人身上是冲了。哦，揭不开了。我的脚啊！在等着没有。4月29号，爱丽丝的 Ballroom 是跳 voguing 的嘛？对，一个舞蹈比赛。那如果有兴趣的阿都姐妹啊，或者是直男朋友的话，也可以就是不妨也可以去报名参加啦。那今天就是荒谬故事集啊，就到这样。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不要记得底下留言按赞。也谢谢我们爱丽丝来玩啦。好啦，那这期影片就到这里喽，我们下期影片再见喽，拜拜。out。啊，不，你很热。